是全化针织有限公司总经理刘英英。那全化针织的发展已经有30年的历史了。大家都知道我们社头有山多嘛，袜子多，芭乐多，董事长很多。为什么董事长很多？因为我们的袜子的生产流程都是属于专业分工，就是大家光一个袜子就有6个步骤，不是说袜子机台就出来就是一双袜子，都是需要很多的环节，然后很多的工厂、很多的董事长去生产出一双袜子的，所以群聚就是这样子来的。所以我爸爸他就想说转型成工厂式的，就是做那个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个纱线包纱厂。然后在这段期间，我爸爸就开始，因为早期的袜子并没有弹性，没有伸缩，所以他加入了弹性的部分，让袜子更有机能性，更好穿。就是那个时候才开始台湾的袜子的发展，从那边开始了。到了 WTO 的时候啊，整个袜子的产业结构是很惨的，所有订单都是到东南亚去找更廉价的袜子，然后到大陆啊，或者是去韩国，然后我们的所有的原料厂整个是跟那个是很紧密的关系。那代工一直被压缩工资，所以怎么办？所以我们就想说，社头一直都没有自己的品牌，可是却是一个袜子的故乡。那我们就从品牌开始做起，就是用乐活，然后来代表一个社头。就让大家更多人认识社头是一个袜子的故乡，然后从品牌开始。后来我父亲就说：“那我们现在已经开始有一点知名度了，那做一个showroom吧，就是这边有一个门口，然后我们也不太需要做行销，客人来了或者是社头的厂商，其实都可以在我们的showroom看到产品。那我们来下订单都也很快速，就是马上立刻看到样品，马上立刻。那后来。”渐渐的，客人需要真的是看到机械在生产，所以我们就搬了机械。一开始我们做我们自己想做的，后来加入观光工厂行列是专家教我们说，是消费者想看的，不是你想做你想做的东西。因为我们想呈现的是我们在地的东西，就是我就想说我想给你看这个啊，是以制造者的角度说，我就是让你看这个啊，可是。就是观光工厂的辅导团队说我们消费者我们就不想看这个嘛。后来打击很大，就开始改，就所有的装潢什么都要全部听老师全部都改。然后他说这个才是我们来想看到的东西。开始接受辅导的时候，最困难的是我们没有知名度，所以我们的员工常常问我说：“刘小姐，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？”我也不知道要告诉他要做什么，但是半年前是很难熬的，但是半年之后，客源就是整个暑假啊，所有而且是国小4年级的教科书也有上到介绍社头是袜子的故乡。那我们明年开始也会进入教科书里面，就是我们观光工厂会进入教科书里面的范本，这是我最开心的事情，因为我们是从教科书来认识我们社头，然后爸爸妈妈把小朋友带进来的，我们是从这样子进来的啊。后来教科书有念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哇，很多4年级的小朋友都来了，就是带着爸爸妈妈，然后。爸爸妈妈为了校外教学，教科书上的内容都全部带进来，所以现在整个在做流程上也都比较稳定了。来到这边的话，可以看到我们保留了社头织袜，台湾社头织袜50年的历史啊，欢迎大家来参观。公安工厂精彩100。